任务是你要模仿超过八个才能放锦囊给你。敢排异，哥，我 Q 人，好，你先小沈阳。我叫小沈阳，艺名也叫小沈阳。昨天所有的荣誉，已变成遥远的回忆。刀郎。2002年。刘德华。对，我一开始练习，开始慢慢着急。着急这世界没有你。杨坤。是这儿，阿杜可以。阿杜。我应该在这里。我应该在这里。我还有张国荣。来。哇。来。哎呀，算了，买忙拆了拆。这粤语不标准的。硬捧。哇。简直就是很棒。闭上眼睛，完全就是小沈阳。摇摆一朵，李玉刚会不会？不会。爱恨就在一瞬间。过关，没问题，绝对过关了，过关了。恭喜，加油！看一下什么？还差一个。当，收着，谢谢，感谢，拜拜。欢迎登录视频合作平台腾讯视频、爱奇艺、优酷，观看更多精彩内容。车里面，这怎么停了一辆？这不是我们的小红箱吗？新生代跑旅 SUV， 马自达。我们对出小红椒的暗号。Yes, OK。哎，对了，来吧。说话特别像变形金刚。达人，我们的音乐达人，各位老师好。你好。然后我是一个人体音响。睁眼开花，这是56啊。还有，请各位老师用 rap 的方式说歌词。马自达 CX30 雄鹰曲面，车身侧面有独特的 S 曲线，可以折射天空与地面，匠心独运的跑旅美学。你们要创作的题吧。谢谢。迪哥，你看这样行不行？迪哥，你看这样行不行？可以吗？来，哇，写了这么多。始终变幻，曲面翻奢着天地，从不遗忘归隐山水的神秘。现在跟着跑，旅美学，引擎声嗡嗡。现在让你来领悟 CX30 的穹顶曲面，仿佛是那一道城市天际线，折射天空地面的变幻，仿佛注入汽车生命灵魂的牵挂。Let's go， 看车身侧面的曲线 ，SSS。体现着美学的极限，美学的极限，美学的极限。Yo, that's what's up. Cool. 你们已经任务过关，老师。哇哦！谢。齐了。哎，等一下，朋友们，你们看，哎，这个有字。我们要把那几个。我知道了。这个就是把这个对的这个。我们每一个板放上去，然后把那个字记下来，组成一句话。组成一句话，或者是组成一个地方。刘字，记下皮，再拿下。我们脑子应该够记。皮，鱼，姐。走。刘姐啤酒鱼就在这儿，这不刘姐啤酒鱼吗？中国美食百强榜，中国名菜50强，非吃不可。花花饿了，花花不行了，搞饿了，朗朗哥又饿了，来，哇，好凉快，又是你们，就是我们各位老师，辛苦了，真的，不想跟你们争菜吃了。今天大家刷街辛苦了，这个大家找到了达人。而且全部完成任务啊，就特别好。所以说今天作为一个奖励，我们请大家来到了最具有特色的刘姐的餐厅，直接上菜就是最大的奖励。
首先我们这次玩的游戏叫拟音快速问答，只能通过模拟声音来形容这个词是什么。比如对，比如说呱呱呱就是青蛙，是这个意思啊。一人形容，其他五个人猜，两分钟之内答对六道题就可以获得这顿美食。如果两分钟没有答对六道题，春游少年替你们吃这道菜。啊，这次简单，就至少一个人表演，五个人任意一人答对都行。对，那简单简单。先请刘姐给大家介绍一个菜品啊。我是刘姐啤酒鱼的刘姐本姐。好了，有请第一道菜。这个可以，这是什么菜呢？这道菜是那个芋香蛋挞，是我们当地特别有特色的一个芋头做的。然后呢，下面的蛋挞呢是用酥皮来做的，特别的开胃。所以说先上甜品，先把胃给我打开，然后后面还有菜。好 ，OK OK。麻烦您把这个菜端到这一桌。干嘛？为什么先端他再桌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我们还没有输。他怕我们抢。我最怕的就是我们吃了这道菜，把胃打开以后，再也没吃到任何一道菜，胃一直开着，胃一直开着。美的方案，那这样他们有请麦莫拉特，强龙少，开始，几个字？两个字，过。啊不就这个不？几个字？三个字。推土机，机器人，滴，扫地 ，POS 机，刷卡机，印刷机 ，copy， 印刷机，复印机，复印机，打印机，复印机，答对，就 OK。你听一下我们说话嘛，早就说复印机了。这是什么？翻锅是啊，是吧？炒菜，炒菜，炒菜，炒锅，换两个字，换两个字，是啊，是啊，是啊，做饭，对。是做饭吗？15台，16台，遥控器17台，电视机，遥控器答对。你听一下我们说话，遥控器。对对对对对。那你要说对啊。下一个，下一个。你说个对的。下一个，等一下，我。快点，先不打你了，快点。你先说几个字儿，让再听我们说话。好了，不要这个说这个。来，快点快点。做鬼脸，不是潜水溺水溺水潜水，这个东西不怕几个字，啤酒鱼，它是啊，喷泉，水烧开了，两个字，烧水，煮开水，对，烧水，就是对了，不听我们说话，早就有人说开水了。那恭喜春游少年，这道菜你们吃吧。哎呀，我们吃了。第二道菜，阳朔的啤酒鱼，肉质呢非常的鲜嫩，是生活在我们的漓江里面的。啊，啤酒鱼，对。啊，这个得拿下来呀！快快快，杨哥，我们靠你了。哒哒啦哒哒哒，机器猫，洗水车，哒哒啦，摇摇车，打水车，打水车。远离赛车，赛车跑道 ，FB 赛车 ，FB 赛车，答对了 ，FB 赛车 ，FB 赛车。好，几个字？烫嘴，两个字。火锅，哇，答对。几个字？三个字。跳楼机。海盗船。过山车。过客山。过客山。哎，三个字儿。哎，尝看，卖艺，新鲜的羊肉串，新鲜的羊肉串。水果摊，挺大一片。夜市。菜市场。哎，玲儿姐偷题了。四个字，还有10秒。飞机起飞，对。吃鱼。他太难了，他的题目。牛，他这厉害，他这口技太厉害了。我觉得他那个棒。对，口技厉害。你这厉害。你的题目好难。对。
来来来。